Telegram 拨打语音跟视讯通话，之前 Telegram 不能拨视讯哦，现在都可以了。好，首先呢，比如说我要拨打电话给吕杰，对不对？那进到联络人或聊天的地方，点吕杰的地方。那哎，怎么没有看见呢？没有在下面哦，你必须点选上方这个吕杰的瓢虫这个图示啊，把它点选一下吧。个人图像，这时候这里呢就有拨打电话，来我就来拨打一下吧。好，在吕杰手机我就把它点选接听，这时候呢就可以来讲电话咯。那如果你想切换视讯镜头，那就点这一颗，再点切换，这样就可以咯。